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大叔，今天给大家带来红白机平台的经典游戏《西游记世界》。这是一个汉化的版本，是由汉化你妹汉化组制作的。这款游戏之前我给大家录制过，但是因为前几天在录制红白机的经典8合1，有的小伙伴就表示说，大叔啊，你的这张8合1的盒卡和我的不大一样。因为它的盒卡里边是有《西游记》的，但是我贴图那张盒卡里边是1944和彩虹岛。当年的这种8合1是有几个版本的，其实我还有一张，里边是古巴战士，还有怒3代。既然有很多的小伙伴提到了，那就给大家录制一期。但是这次录制我使用了秘技，这个秘技的作用最直观的就是让你拥有99个闪电。另外其实还有一点，它是给你3件最好的防具，包括盾牌、盔甲还有鞋子。但是当年由于有语言的障碍，所以说很多小伙伴不知道它是也给防具的。这样的话，其实咱们很多的钱可以不用捡了，因为商店里的东西防具的部分咱们不用买，法宝也不用买了，99个闪电足够你用到最后一关。武器方面和商店也没关系。这个游戏其实也有跳关的秘技，跳关的话可能当年很多的小伙伴都用过，但是在最后一关的时候遇到了障碍，因为最后一关是一个迷宫，单纯的使用跳关秘技的话容易造成滑板。游戏的剧情也是相当的简单，一开场牛魔王就把一些小和尚还有唐僧给抓走了，咱们就要把他救回来。前一段时间我给大家录制了街机版本的神奇男孩，其实那款游戏就是本作的原作，只不过移植到红白机上进行了换皮，就变成了西游记世界。而神奇男孩的另一部作品换皮之后就变成了高桥名人的冒险岛。其实神奇男孩系列近年还有新作，但是西游记世界还有冒险岛系列已经消亡了，尤其是西游记世界红白机上有2作，但后续就没什么作品了。冒险岛系列我印象当中还生存到了超任的时代，并且冒险岛系列在2代、3代加入了恐龙的系统，在4代里进化成了一个准 RPG 的游戏。但是反观西游记世界就没有那么好的开发待遇了，并且2代实际上比1代也要冷门很多。我之前也给大家录制过2代，但是现在汉化了，我打算近期再给大家录制一遍。2代的汉化版不知道是不是汉化你妹汉化组制作的，这个汉化组的作品质量都非常的高。近年来给我留下印象比较深刻的汉化者包括汉化你妹汉化组，另外还有逆游的五彩鱼。汉化的作品都是大字体的汉化版，让玩家看起来非常的舒服。当年如果有这些汉化版本的话，我相信更多的小伙伴会通关，因为咱们救出来的这些小和尚都会给咱们提供一个最终迷宫的走法，你把这些走法串联起来就可以走出迷宫，见到牛魔王。我现在换取的道具是笛子。这款游戏是有2个隐藏的支线的，其中的一个就是升级咱们的武器，从最开始佛祖给的小刀，
最后打到如意金箍棒。另外一条支线就是不断的换道具，现在咱们是换到了笛子，最后要换到水晶球，它的作用是削弱最终 BOSS， 大概可以消掉最终 BOSS 1/3的血量。这里又是要升级武器，小刀之后是斩铁剑，然后是斩妖剑，然后是七星剑，最后是金箍棒。我的闪电还剩80多个呢，但是咱们的流程实际上已经打了1/3了。资源超级的富裕，每次过关之后会进行结算，经验值涉及到咱们的等级，等级越高的话，生命值的最大值上限越多，最大就是10滴血。另外咱们现在还有一个金丹，金丹的作用是咱们没血之后给咱们再补充一下，再把咱们救活。但是这个道具当年很多小伙伴都说这是奶瓶啊。这里要打罗刹女，打她之前咱们先来打探一下情报。这里出现一条牛肉真好吃，这就是关键的情报，这样当面对问题的时候咱们就可以选对正确的答案，这个 BOSS 就不用打了。很多小伙伴表示这是铁扇公主啊，我也想起了《西游记》的那句经典台词：嫂嫂张嘴，老孙要出来了。这关比较轻松，感觉就是个解谜游戏。花了80块钱买的线索。看现在经验值的进度，通关之前血量最大值应该是提升不到10滴血了，因为没有时间捡钱，也没有去打很多的小怪。这个 BOSS 不要碰他，这个家伙偷钱，被他撞到了钱就飞了。七星剑，感觉这不是七星剑，像一把大砍刀。上来之后的场景有很多的钱袋，不缺钱的情况下这里就略过了，咱们要快点去吹笛子。进来之后可以继续换道具，见到了沙悟净，沙悟净给的道具是经书，经书之后应该换的是文章，文章在倒数第2关可以换取水晶球，最后一关纯粹就是迷宫了。这个 BOSS 好像被攻击之后的无敌时间特别短，所以每次把它推到墙角，一顿输出就可以了。每次打出一个小和尚，我就上去用剑砍啊！我相信这也是很多小伙伴当年的习惯。不知道为什么呀，小的时候为什么都那么手欠啊？我原来以为只有我那样，后来发现别的小伙伴玩的时候也那样。这里打镇元大仙，打完之后咱们的武器就变成金箍棒了。
个地方没有把它控住。我小的时候那个手柄正好能够在角落里把它控住。如意棒，这是隐身衣。除了隐身衣之外，他们还报头盔、手套，还有鞋子。但是那3种道具都是限时的。像手套应该是限定攻击次数，你挥动几次金箍棒就没了。金冠也一样，它是提升你的防御力的，但也是临时的道具。我的鞋子是最好的了，跳跃的性能很优秀，所以关卡当中也省了很多的时间。闪电这个法宝除了攻击力低，没什么缺点了。另外，很多小伙伴喜欢用小旋风、芭蕉扇，它的旋风的贴图做的实在是太不像了，以至于很多小伙伴以为它是陀螺。我刚才在外边怎么被撞到了？我是穿着隐身衣的呀。进来就发现自己又少了1/4格血。打出的这些钱，我好像只花了80块，都买线索用了。其实买线索的时候也看脸，有的时候它一次性就给你了。这样的话，我还能再省40。这个场景咱们需要下水，很多小伙伴当年换取水晶球就是卡在这一步了，因为这里咱们需要进2次，第2次才是佛祖。拿到了文章，这样水晶球就还差1步了。闪电也用了1半以上，但这已经是倒数第2关了。这个场景之前见过，只不过配色换了一下。水晶球就是在这儿换。另外这里还要打一个 BOSS。隐身衣可以了，支线做完了。趁着隐身，在角落把它秒掉了。但大家如果细听音效的话，就会发现他中了至少10棍子。自古墙角出惨案，后面就是牛魔王的迷宫了。咱们的如意棒、水晶球都到手了，防具也是最好的，血量没满，这个没办法了。尤其是后面出的这些加经验值的道具，小的时候还以为没有用呢，现在知道它是干嘛的了。我记得当年从这个井跳下来的时候，落到蝙蝠身上，被他们咬的那个惨啊！这个迷宫的走法不知道是不是唯一的，但是我每次都这样走。
这个场景可能很多小伙伴比较熟悉。踩着两侧的平台，不断的上升，到上边之后，打这只小蛇，打完了之后，继续踩平台，不要走右边。我相信这个位置可能很多小伙伴都打到了，但是后面可能有没走出去的，没有见到牛魔王的。情急之下，想起了这款游戏还可以跳关，结果跳关几次之后滑板了，整个童年也就都没能够通关。其实之前录制视频也给大家提过，我的童年也有一款游戏非常遗憾没能够通关，就是《忍者神龟1代》，就卡在了最后的一个走廊里边，好多的像宇航员一样的敌人。现在知道了，遇到他们之后蹲下就可以，但小的时候怎么研究也没过去。整个的小学还有初中时代都没能够通关。前方不远就是最终 BOSS 战了，咱们现在还剩8发闪电，用掉了90多呀。牛魔王跳着打，这是1形态。咱们有水晶球，所以说它的血量比较少。掌握好距离，按住 AB， 不断的伸出你的棍子去捅墙角的敌人，这样就通关了。血量最后是9滴，没能升满，但是也不是很可惜，毕竟咱们的攻略速度还是很快的，最后连唐僧都打呀。那好吧，这样一款红白机平台的经典《西游记世界》就给大家录制到这儿，感谢大家收看，咱们下个游戏再见。